好不好不？阿明，来了没？啊，上来，来跳上来，跳！哎嘿，好吧，干嘛？看没？喜不喜欢？那你去试一下好不好？哎，试一下别人一样的，看看，好棒不棒？棒棒的。啊，那你去玩玩。哎，还厉不厉害？妈妈给你做一个好不好？好啊。可是妈妈不会。妈妈下次给你买一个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坐下。啊？坐下。他们问你，你要爸爸不要？不要，好不好？那你要妈妈不要？啊？哎，我们去看打篮球好不好？去不去？不去啊？那我去了啊。拜拜，那我去了啊。拜拜。取进去，你不许进去，不许，不行。我说了，去看打篮球。走了。来。哎，等一下陪你来玩，好不好？好了。哎。当小猫咪觉得自己被欺负后，阿明，哦，怎么了？阿姨欺负你了，是不是？那走，我去找你。是的，那我们去找他报仇好不好？走，你还跟我哪里啊？不去，他出来，快点出来。肯定是要花钱的，你又没钱。走了，你没钱。啊，等你。你回家了，回吧。回家，走了你回不回家？关了，明天再来玩。走了，快点。他不回去怎么办？回家了，不走了。自己去嘛，好吗？自己去玩，自己去。哎，你自己去玩，我在这里，你自己去。去。哎，你自己去啊，我这有事。